子。现在最好了，我们都长大了。对呀，是。
现在小孩子很幸福啊。你今天要去哪里？我们要去西子湾。哦，西子湾。哦，我们也要去西子湾。西子湾可以搭那个渡到宫崎家玩。哦，骑进来。可以的哦。可以吗？我也不是高雄人，我也是苗栗人。我们是台北来的。哦，台北人。在台北都下雨了。哦，对对，就南部天气比较好。我觉得天气好。长大，有没有毕业？妹妹有毕业，在镜头毕业。哎呀，扮扮鬼脸呐！啊，这样照起来，对，这样长大，哎，有很多回忆，懂不懂？哎呀，要做一些效果出来，啊，你要照起来，做一些效果出来。真的，因为我女儿都是戏剧编导的。哦，戏剧编导，这样哦。可以活动那个气氛，对啊，是。拿出 VV。看那个影片的时候，很可爱，这样子。那时候你看到特别 special 的，就是你要赶快开机，看不能错过了。有时候那拍片就是这样，有时候你故意要叫他做那个动作，他要不做，那就不好意思。他有时候很自然，哎，哇，那个要抓那个自然的那个。请各位旅客上下车时注意月台间隙，谢谢您的合作。好，一张买单，拍一张开动。你嘴唇大动 ，It's my love again。现在在大东站将开启右侧车门，不用捷运关心。大东也是四三四个。大东这样小孩子没有我的两个啊，因为我是来，甚至说我老婆她那个表妹，哦，她两个，她两个，所以你现在剩四个，很有勇气。我现在也生小孩要养，对，那是教育问题的，教育问题。台北好像有补助哦，台北那个好像一般补助那些都比较好。你要看台北市的补助比较好啊。台北那时候还没有合并，新北市比较没有台北市的优渥。哦，优渥。但是一个地方一个地方，就像金门，金门如果有户籍在那边的，
逢年过节都有。因为他们金门高粱卖得很好啊，所以那边他们就有回馈给啊，就是那个地方。所以有时候各地方的税收不一样，啊，有时候对百姓他们的优渥啊就不一样。嗯，台北市应该资源比较特别多，对。凤山。风伞。那你们要到哪一站来？到西子湾。他也是到西子湾。到西子湾。西子湾一般是要夕阳的时候。啊、哦，夕阳。就跟像那个淡水啊、台北的那个淡水啊、淡水淡水也是夕阳同期年。嗯。都不错。玩一玩，大概就要回苗栗了。今天玩一玩，没像你们前台吐透。什么发型都绑过，你像那种发型太绑过。他忙的时候拿100块去给人家洗，就绑两条辫子回来，绑到这个头皮都那个绑得很紧了。哇，那这样很先进哦，每一种发型都。哎，每种发型都有绑过，都有帮他拍照起来。拍照起来。红色三张，七一会。风伞十张，司尼迪，风山 West City Council。有方便的话就会去
找朋友，找朋友。哎、啊，有时候朋友不方便啊，我们就要去找民宿。民宿，我们都会穿插的，不一定啊。今年活泼玲珑的。今年预估这样大概跑，大概预估时间几天呢？啊，我们都是从四天三夜。啊、哦，四天三夜。如果真正花费像出国的话，也比出国还贵。比出国。如果你住旅馆的话，啊，嗯，住旅馆的话，比出国还贵。有时候出国的团，啊，那个五天，啊，那个差不多六天一个礼拜，你花多少钱？次数都包括了。不过间隔啦，台湾的国内的跑一跑，然后国外的也去跑一跑，这样，嗯，各有特色哈。上站海错，奥吉丹。Next station, Uruguay 2。我右手会比较疼。Next station, Next station。看我手一直动，用他自己的那个东西，看他慢慢给我东西，重心就变成。太错，我地处五飞五五块四。我看到在台北他们，不要说这个长大啊，那种需要的那个跟家里的东西。非常可爱的，小的时候他还会跟，大的时候他就比较自己长的。我们就偶尔跟他画他一件，然后再配饰，就是就是有一种难得，不然有时候要过一家去后山，大家都各忙各的。哎呦，爸爸小弟给我。没有，你好要的。还有别的吗？笑一下，笑一下吧，来，好，下一站。
笑一下。好紧张。给你照相照一下。欢迎上你的座。The next station is Formosa Boulevard. Passengers, the Chowtow Station.